有一个喝醉酒的醉汉给警察局打电话，他说报告，小偷刚刚偷他车上的方向盘、仪表盘，甚至连刹车脚板都偷走了。然而在警察还没有开始调查的时候，电话铃又一次响了起来。这个醉汉打着嗝说，警察先生，没事了，是我不小心坐到了汽车第二排了。人为什么会烦恼？有时因为一件事情、一句话，又因为每一件事情不一定能够全部的看清，因为每一件事情都有是和非，所以我们才引起了烦恼。一个人看不到真相，你就会烦恼。当一个人被别人欺负的时候，你觉得世界不公平。实际上，树有根，水有源，任何种的因一定会得到报的缘。当一个人得不到，他就会嗔恨。所以佛陀才叫我们不要贪图不应该属于你们的事物。学佛人要记住，不要做是非，不要谈是非，不要去想是非，就没有任何的是非找你呀。